10个月大的婴儿被庸医误诊感冒，1个月治疗无果后，复查时竟发现体内有2颗肿瘤，16斤的体重，光肿瘤就有5斤。可就在孩子准备做手术时，婆婆却执意要放弃夫妻俩孩子，避免人财两空。这天，一男子拿着孩子的 CT 单找到医生看病，可医生看到之后，心里不禁倒吸一口凉气。整个肚子里面只有下面有一点的空间了，把肝脏都已经挤得快没有了。光头哥立马召集全院大会诊，并让其他医生接班自己。可专家们所探讨的结果，却让所有人感到绝望。这个孩子这肿瘤这么大了，说明这个孩子基础情况是很差的，有可能这个麻醉管都顾不了。根据他现在这个情况，我估计这个右肾要保住应该是很难了。周围的血管关系是非常密切的，这个手术很难。光头哥越听脸色越沉重，因为孩子年纪太小，如果贸然做手术，身体可能无法承受手术的压力；但如果不做手术，孩子的器官将会慢慢衰竭死亡。我个人觉得手术的话是可以做，因为他这个没有发现明确的转移的这些真相，就是尽最大的努力，尽量保证。即使医生知道手术风险极高，可为了孩子的生命，他们愿意搏一搏。随后，光头哥告诉家属，孩子已经面临着九死一生的境地，这次手术将是医患双方最后的机会。医生尽最大的努力，父母亲也是尽最大的努力给儿子这个病。母亲回到病房的路上，腿软，差点瘫倒在地。她哭着对老公说，是自己的错误，怪自己没有看好孩子。丈夫安慰妻子，我们的孩子一定不会有事情。手术当天，婆婆却突然找到自己的儿子，商讨着让他放弃手术。你跟你说不治疗，没是不治疗，你就是能个治，倾家荡产。但是你想清楚了，后续的治疗就能停得了了。我希望这个结果是个好的，但是有的时间但是我很想听你的但是。孩子只要有一丝希望，父亲就不会放弃。2人就这样不欢而散。很快，孩子就被医生送到了手术室里，所有医护人员屏气凝神，他们要为婴儿的生命保驾护航。光头哥很快就找到了肿瘤，但他发现体内渗血严重，立马喊护士准备吊血。不是血压太低了。等到医生拿到血之后，以最快速度往孩子体内输血。好在医生将整个肿瘤切割下来了，渗血也已经控制住了。但医护人员并没有松口气，因为孩子还需要在重症监护室观察，看他能否度过感染期以及并发症。术后第2天，医生拿着妈妈录好的视频给宝宝看。睡吧，睡吧，我亲爱的宝贝，妈妈的双手紧紧咬着你，哈哈，加油，妈妈等你哦。虽然宝宝的状态依然很萎靡，但脸色已经好了很多。他们都以为宝宝已经度过了难关，可不幸的是，由于病情复杂，宝宝最终没能挺过出院，遗憾离世。我想，如果再给父母一次机会，我相信他们宁愿人财两空，依然不会放弃任何希望。女孩做手术前夕，医院突然换了年轻的主刀医生，可这却引起了妈妈的质疑：能不能是吴水华吴医生？原来早在3个月前，女孩就因为频繁大小便失禁，曾来找过吴主任检查。可这时的女孩已经大小便失禁4年之久。妈妈起初认为孩子长大之后会变好，谁知道到了8岁之后，女儿的症状依然没有好转，最终才来到医院检查。而吴主任当时怀疑女儿是中丝脂肪变性，他便让妈妈观察一段时间再来医院做手术。可如今妈妈却看到一位年轻的主刀医生，这让她的心里七上八下，认为只有老医生才最保险。因为作为一个妈妈嘛，应该能够理解我的心情。范医生一脸无奈，他告诉妈妈，做手术是一个团队，并不是某一个人，自己与吴主任属于一个团队。我不介意他对这种年轻心有一点这种不信任，我觉得这是人之常情啊。他可能认为年轻医生技术上面不是那么成熟，不是那么老练。可妈妈依然不信任年轻医生，执意带着孩子找到吴主任，希望他能够给自己的女儿做手术。治病啊、就诊的过程都会有这种感觉，都希望专家啊或者高年资的医生来就诊，这个你放心没有问题的。这个也是我们医生的一个成长过程的一个经历。这个手术我会亲自去给你把关的，好不好？吴主任至始至终都非常信任范医生，但他也知道这是每个年轻医生所经历的必经之路。经过沟通之后，家长同意范医生做手术。
手术当天，范医生主刀，吴主任协同，整个手术过程，范医生打起12分精神。我是非常有自信，相信自己有这个能力做好手术，解决他的问题。范医生时刻紧绷着自己的神经，他用镊子找到了病变的中丝，随后用电生理检测确认病变中丝，在确定没有功能之后，范医生才用剪刀剪断了中丝。直到最后手术成功，范医生这才松了一口气。随后，他将这个好消息告诉了门外的家属，孩子未来会像普通人一样生活。而一旁的吴主任突然讲话：“我觉得这个不要因为这个医生年轻啊，就说那些科学年轻有为，你知道这句话吗？啊，像那个我们的范医生也是非常优秀的。”是的，我没错。他确实也做得非常不错。4个月后，范医生收到了患者妈妈发来的视频，孩子的身体已经恢复到了健康。妈妈由衷感谢范医生，也为当天质疑的语气表示抱歉。而范医生听到自己被家长认可之后，心里也感到非常自豪。